游客带着可爱法菇，开心地踩着乐园里的空中脚踏车，结果没想到设施却突然发生故障，卡在轨道上。但我会怕高吗？看起来会。园区人员赶快拿出梯子，小心翼翼让卡在半空中的游客先下来。可以看到这名游客动作是非常的担心害怕，慢慢跨出步伐，踩到梯子后，双手也紧紧抓着工作人员。而另外一名工作人员也小心翼翼地护在女游客的身后，扶着她的后脚跟，就怕一个不小心会酿成意外。事故就发生在6月7号新竹关西的六福村乐园，空中脚踏车卡在半空中，吓坏当时乘坐的游客。不过还好游客顺利脱困，没有人因此受伤。中央新闻地方中心新竹报道。